对，我补充一下怡文啊，当然为什么会这么多女明星集中在北京？因为北京有中央台，基本上北京是中国大陆的影视大本营，对，所以很多人会以为是在上海，其实不然啊，是在北京。那当然北京跟上海这两个都是很重要的都市哦，所以他们很多会在那边投资啊，做生意。那女明星集中在北京或在上海，也是因为工作嘛，一定都在这两个地方，所以大家觉得说好像怎么不是北京就是上海，因为这两个都是影视重镇，尤其以北京 为第一优先了。对对，孝成，那我们看看哈，这次我们如果从整个这个大S 跟这个汪小菲啊，从这个认识啊，然后到这个传言，到经过证实，而如今现在呢，大家又甚至已经把焦点都转向什么呢？转向这个准婆婆，还有这个大 S 的妈妈两个人去做这个比较哈。那你会发现到，就是说好像每天都有的可以写哦。当然，我们也可以来聊一下，因为呢，妈妈变成了焦点了，旁边的人好像已经这个扯的暂时终止，可是呢，这个地方好像还可以继续挖下去哦。那我们看就是说，这个妈妈在讲这个汪小菲呢，就是说哦，我第一眼看到他就大笑啊，为什么呢？因为徐妈妈说好像这个小 S 的老公麦克哦，我还叫他小麦克啊。然后呢，这个再来说，谈到大 S 呢，这个说放下心中最大的石头了，能找到好归宿还有什么可求的呢？那另外呢，这个张兰也来谈这个大 S 啊，那他就说大 S 是知性的人，他很有知识，而且又信佛，表示很喜欢他，然后呢又驳斥这个儿子负面相关的传言，说恶的要制止，一定要惩罚。好像从头到尾其实看起来哦，妈妈这个说话都还挺得体的，然后呢也都还蛮能够满足记者的需求的，对不对？我这样来说，那前面几位前辈的大家讲的都不错哈，就是说当然我相信这个世界上是有所谓的真爱的，不过往往我们看到艺人哈，尤其是女艺人跟这个所谓的富二代或者是那种所谓的富豪的这个相恋哦，往往有时候是这种所谓惊为天人啊。这个字我没写错，金的金人也是金为天人，没这个金呢，都是金呢，你知道？是金呢。如果没有这个所谓的金的话呢，我在想哈，这种不管是不是闪婚也好了，或者是热恋也好，常常有时候根本就是没这回事。那至于就是说两个妈妈之间的一个比较，我刚刚才想起来说，我在2008年的时候，我在北京的时候，我有跟张兰女士见过一面。那她是一个非常非常算厉害的一个女人。为什么这样来讲？因为她说话的时候，虽然看起来是大啦啦的这个样，但事实上她是很精明的。是。那因为那当时我是陪了一个南部的一个旅馆的一个业者，算是一个大也算是南部大亨就对了，然后去那边，然后那时候也在跟老舍茶馆里面那个女负责人，然后大家在一起在谈一些事情的时候呢，我还发觉张女士她是一个非常就是看似好像没有在注意到你的整个小细节跟讲话，但事实上呢她是非常清楚的，包括她什么，包括就是我记得那个时候我好像就是有点就是感冒了这样，然后有点鼻水流下来，他马上就看说，哎呀胡先生不好意思，这个北京的天太冷了，那你要不要就叫那个厨房服务生，然后赶快去，就服务员就赶快拿一个东西来给我。那我自己本身来讲只是一个下意识的一个动作而已，可是他就可以看得很清楚，那就可以看得出来这是一个厉害的角色。那从这里来看的话，就是说如果这两个所谓的妈妈的大对决的话，我个人是认为可能张兰女士会比较更胜一筹，胜一筹，你知道为什么？不论在财力上面，在整个的一个人脉关系，在经历上面来讲的话，当然但徐妈妈的经历也并不算少，但是我在相较来下的话，我觉得张兰会可能会比较稍微强一点这样子。另外还有一点是，我以为你要说她很有国际观呢，哪？国际观没有关系，我国际观是你常出国就有国际观嘛。哦，是这样。对，那我必须要说实话，我这样跟徐妈妈说哈，不要拿那个小 S 的老公来比，就是你未来的女婿啊，就是大女婿，因为很多有钱人不要悲从中来，因为很多有钱人基本上是不太喜欢拿来被人家比的啊，就是说哦你像谁，你跟谁好像，很多有钱人至少我认识的一些有钱人，他是很讨厌人家说哦你跟那个谁谁谁好像，他会翻脸的。为什么？他认为我就是独一无二的，所以可能我不知道，或许可能汪小菲包括张兰女士，他们是很大气度的人，他并不在乎这样来比较了。或者说真的，我真的遇到一些人，他是不喜欢人家
拿来这样比。以这个张兰的部分，我补充请教你，因为刚刚其实孝成他谈到，就是说他跟这个张兰有一面之缘，是在2008年啊。对。那事实上，2008年的时候呢，张兰呢，他其实俏江南，他那时候呢，他是要什么？他要筹资，所以他那时候其实找了很多的这个创投的资金，或者是一些其他的业界的朋友啊，看能不能募集更多的这个资金。后来他卖掉10%的股份嘛，果然也成功募到资金。那那时候真的有去买这个股票的人应该很开心了哈。不过说实在的，我们回过头来讲讲，就是说刚刚这个孝成认为说。可能这个张兰他略胜一筹哈，这个我不知道你是不是这样子看。不过事实上，好像最近大家对于他的观察啦，对于他的这个评论呢，也是越来越多，甚至还把他过去曾经有选美的记录哈都搬出来了。对，其实我觉得，如果我们从这个大小恋之婆婆过招的续集来看的话，好长的标题啊、没有这个续集来看，我觉得我也赞成孝成哥所讲的。我觉得张兰呢，怎么讲呢？我觉得张兰她是一个非常聪明，而且比较内敛的。从这件事情发生以来，我觉得他所有的讲话，你可以感觉到他是有准备的，并不是说今天只有那种随意的感情上面直接的一些宣泄，或者是直接讲出来。可是相较于这个张兰女士，徐妈妈这边其实就比较，我觉得比较草根。所以你看她出来，小 S 转述说她妈妈那时候听到她订婚，就是女儿订婚消息，还说屁啦，这样这就是非常草根的东西。你看张兰从头到尾没有，而且后来小孩子说他的妈妈还就是不禁就哭出来了。你可以看到刚才张兰第一个反应好像是说这是开玩笑吧，哦，对，他的这个蓝语录的他第一个反应就是说这个是开玩笑的，而且他后来又讲说这种是大事，一定要他在场才算数。对，所以其实我觉得张兰在这整个的事情里面，因为到后来就是有网友认为，舆论之所以一直在讨论这样子，主要是因为到最后好像变成了一个秀，就是张兰似乎有在利用这样子的一个机会，比如说把俏江南他在这个台湾的一个知名度，因为我们知道他在这个纽约这边他的新店可能要很快就要展店了，所以本来台湾没有几个人知道俏江南嘛，可是张兰厉害的地方在这边，你看他第一次谈到记者跟他讲到大 S 的时候，他说大 S 啊。South Beauty， South， 这不就是大 S 吗？就俏江南吗？哦， South Beauty 是俏江南英文。对对，他说怎么感觉在做美容的？没有，但他的你看，就是说他可以，就是说他其实我相信他的儿子已经把这件事情告诉他，以他们之间的关系。但是他对于记者第一次问他大 S 的东西，他谈的是这个。但是我们。就徐妈妈第一次谈的，可能就说啊，孩子有这样归宿，我觉得真的是很高兴的。所以感觉上来说，我觉得张兰又比他更深一层，应该这样说。然后刚刚玉琴有提到那个，就是这个婆婆过招嘛。张兰呢，其实她那时候就是从加拿大留学回来的时候，其实她那时候已经当选了那个选美皇后。所以她等于还放弃了头衔，带了20,000美金回来。所以其实你可以看到她在穿着打扮上面。那。一定全部都是成套的，而且他的首饰，如果说你仔细去看他的一些打扮穿着的话，他的手表那些，其实就是说非常细节的部分，都是非常就是昂贵的东西 piece， 非常体面的，而且就是他们那一代认为，像我们现在比较不太可能说耳环拉项链都戴，但是他出来一定都是这个样子，而且呢，他经过高人指点，你可以发现他所有的发型，因为这个就是。这个有钱要有钱哈，有光的话，所以这边呢他都没有任何的刘海哦，对，所以他在发型的造型上面也有他独到的地方。其实那你为什么要刘海？对啊，没办法，你在刘海剪到一半跟美发师杀价，这个部分没剪呢。这样看起来很时尚就是了。大家来看一下，这个是张兰哈，在开的那个兰会所，你看这么有品味。我跟大家介绍一下哈，除了依依刚刚讲那些之外，张兰其实小时候是虽然历经文化大革命，但是她父母亲哦都是艺术家，所以她那时候她说最记得那时候文革因为烧毁很多东西，他们只从家里带了一个留声机，还有一张黑胶唱片，那叫黑胶唱片是什么？蓝色多瑙河。她从小是在这样子的环境下被熏陶长大，但是因为他很年轻的时候到国外去，然后他是从洗盘子这样一点一滴起来的。到后来，他今天他曾经有一个很有名的名言哦，跟大家分享一下。他说，他对大陆的媒体关系非常好。他说：“大家好，我是俏张兰。”哦，那俏江南、俏张兰是这样来的。哎，他有一句非常有名的，所以那个 beauty 指的是他。对。
果然有够 beauty 啊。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下他的企图心有多大。他说，人们都说男人在事业上比女人有野心，但我觉得女人的恒心比野心还要大。嗯，就是说我的野心更大，我希望未来能整合中国餐饮市场，使中餐成为一个世界级的品牌。嗯，你看他的企图心有多大。那相较于，当然他们两个S 妈妈啊，跟这个张兰啊，两个爱子女的心当然是一样的。对，只是说两个表达的态度不太一样啊。你看张兰在这个事情上，一开始他就讲说开什么玩笑，这儿戏嘛。是。到后来确定儿子真的喜欢了，他一一接受。然后你看啊，这个应该也特地跳出来讲说，谁说我儿子什么什么哪有离婚生小孩，这叫我要告他哦。哇，很凶悍，对不对？那小 S 的大小 S 妈妈这次在这个事件里面，完全就是尊重对方的决定。不太讲话，对啊。那其实针对这个教养方面哈，其实有不一样的这种表现。比如说像张兰在教儿子的时候，你看他那时候回到大陆之后，他那时候去啊，对不起，他先在国外洗盘子的时候，儿子是一个人留在大陆的哦。嗯哼，那时候他儿子那时候每天就是汪小菲那时候每天自己起来打理自己，然后等到张兰回到中国之后，他再把汪小菲送到巴黎去念书。所以基本上两个母子他很用心的栽培，但基本上陪伴在儿子身边其实不太多。那前几年汪小菲过生日的时候，张兰那时候在北京本来帮他打点好，要请好多朋友来啊，跟儿子庆生，就儿子一通电话打来说，妈妈我没有办法回来了。张兰说，为什么？我这边工作真的很忙。张兰一点都不生气，他觉得说我儿子很棒。是。然后大小 S 的事件呢，对徐妈妈来讲比较有趣，就是因为小 S 先结婚嘛，她跟麦克那个时候怀孕的时候呢，那个S 妈妈就是徐妈妈那时候在国外游玩，就她女儿送她去玩，对，结果后来他们大小 S 两个商量好怎么跟妈妈讲的时候呢，小 S 用电话打电话去，哎，妈妈，我要跟你讲，那个麦克跟我求婚了。徐妈愣了一下，对，说，我好不容易出来，你不要再烦我，等我回来再说，飘就把电话挂了。然后这两个姐妹就在家里讲，我要怎么跟妈妈讲说我已经怀孕了，所以要赶快跟麦克结婚呢？然后大家商议好，还先沙盘演练哦。小 S 跟大 S 先讲好，那先回来，好，你先在那里坐，看坐在那边看电视，然后麦克坐在那边怎么样？然后妈妈进来的时候，我们用什么方法跟妈妈讲说我已经怀孕的这个消息？好，大家已经沙盘演练好了，好不容易咚咚咚心脏一跳，妈妈回来了，忐忑不安。然后小 S 一开门，妈妈你回来了，我好想你，冲过去要抱徐妈妈。然后徐妈看一看，冷冷的看了一眼。就讲说你怀孕了，对不对？哇，这么聪明的妈妈，对，然后小 S 对，就当然做贼心虚，就就不知道该怎么说。他做的不是贼啊，他做的是另外一件事情。对，然后大 S 就赶快讲说，哎呦，妈妈，你不要生气，你看你马上就要做外婆了，多好。然后就把这个危机变成了喜讯啊，大家都很开心的气氛，就马上就这样子变成很好的气氛。那这次你看大 S 也是先斩后奏，所以徐妈妈。其实对小孩子是很尊重，你看他虽然也是单亲哦，但是他对小孩子这种教养方式是比较民主的。那张兰也是民主，但是相对从这样小事上来看，可以看得出来他们的教育方式还是不一样。好，但是啊，还是很多人会质疑说，会不会这个张兰女士哈，因为她这个事业有成，那么个性呢又非常的坚毅啊，也因此有可能会去主导这个婚事，尤其这又是一个两岸联姻的大事，所以呢很有可能啊，那么是不是在整个过程当中她会主导这一切啊，稍后回来我们继续聊。